年迈的老富豪身患绝症，为了续命，他花了$2.5亿将自己的意识转移到了一个年轻帅气的小伙子身上。随着仪器的转动，老王渐渐失去了意识。当他再次醒来后，第一时间看向了自己的身体，再看了眼自己那病重的旧躯壳。在指导医生眼镜哥的帮助下，老王很快适应了这副新的身体，只是时不时眼睛里会出现幻觉，眼镜哥告诉他那是排异反应，因此他每天都要服用一粒药抵抗副作用。一段时间后，眼镜哥为他安排了新的身份，把他送到了自己的豪宅里。老王从老头变成了年轻气盛的帅小伙，便迫不及待地想体验一下生活，立刻来到球场展示了一把球技。打完球，他还认识了新邻居小黑。晚上他又来到酒吧，碰到了小黑，小黑给他介绍了一个妹子，于是老王当晚就带回了家。时隔50几年，那一晚他又梦回青春，充满了力量，觉得年轻真好。接下来的日子，老王每天就打打球，没事就和小黑出去玩，晚上就去酒吧狂欢撩撩妹，过得十分舒适。可这天老王光顾着玩，忘了吃药，突然头痛欲裂，眼前又出现了那些幻觉。他赶紧跑去吃药，结果连药瓶都已经拿不稳了。画面中，他看到了一个女人和一个小女孩，还有战场上的士兵和一个水塔。他将这种异常画面告诉了眼镜哥，但他说这只是自己太累了产生的幻觉，让他换个地方好好休息，别多想，并加大了给他的药量。可老王心里还是放不下，他打开电脑搜索了一下画面里的南瓜水塔，还真搜到了一模一样的地点。于是他乘坐交通工具来到了目的地，来到南瓜水塔面前，看到了一个蓝色房子，但里面却没有人。老王走了进来，一看立刻就傻了眼，曾经的老王年老体衰变成了大帅哥后梦回青春，年轻漂亮的女孩一个接一个向他扑来，但没想到这副新的身体背后却隐藏着巨大的阴谋。在这间房子里，老王惊讶地看到了一张合照，是自己和一对母女，然后他又发现了更多，都是这副身体原主人真实存在过的证据。他这才明白这具身体原来不是克隆人，这让老王十分崩溃。这时屋子的女主人回来了，警惕地拿枪指着他。老王慢慢转过身，女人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，一屁股坐在了地上。正当老王想向她解释，门外立刻传来了敲门声。一群人破门而入，立刻制服了两人。老王想都不用想，就知道肯定是眼镜哥派来的。然而让他没想到的是，自己的好邻居小黑也是被派来安插在身边的眼线。小黑说这具身体的主人是自愿的，为了得到钱给自己的女儿治病，让老王不要多想。但老王实在过意不去，他感觉自己对不起这对母女，于是找机会打晕了身边的黑衣人，一套动作行云流水。他意外发现这副身体还保留了原主人军事素质，使他的反应能力变得极为敏捷。听到门外枪上膛的声音，他瞬间开枪击中了一人，然后和小黑一阵搏斗。慌乱中，他的药瓶掉在了地上，老王找准机会把他打出了屋外。小黑立刻让手下开枪射击，老王躲着子弹又回到屋子，叫醒了女人。小黑十分恼火，让手下用喷火器直接烧掉房子。老王见状，带他躲到了房子暗格里，他一枪打在了喷火人的腿上，结果那人手里的喷火枪烧到了小黑身上，小黑一下子被烤得更黑了。另一人闻声赶来，疯狂朝房子里开枪，躲在下面的老王瞄准他连开几枪，就这样干掉了所有人。从女人口中得知，这副身体的主人叫小马，随后带他来到学校接到了女儿。面对并不知情的母女，老王选择了先扮演小马的身份。为了搞清楚来龙去脉，他上网搜寻到了提出意识转移的博士，很快他就发现了不对劲。博士抬眼镜的动作和眼镜哥几乎一模一样，这时他又看到了旁边的眼镜哥，瞬间推理出博士很可能将自己意识植入到了眼镜哥身体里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由于没有吃药，老王再一次晕倒在了地上。为了寻找解决眩晕的方法，老王找到了博士的妻子，并盛声称是博士的学生，想得到记忆移植的研究资料，但老太太已经得了老年痴呆症。于是他想办法让老太太打电话，把眼镜哥骗了过来。眼镜哥向他坦白了这项实验的初衷，就是为了让一些天才续命，让他们继续造福世界，还举了例子，比如爱迪生、爱因斯坦、乔布斯等人。而那个红色药丸的功效就是渐渐抹除身体里残留的意识。于是老王用枪要挟他去实验室拿药，结果被他的手下撞见，一下子制服了他。危急时刻，小马的妻子小花撞见，捡起枪朝手下耳朵射了一枪。老王这才发现这个人原来是之前被烧焦的小黑，他也换了新的身体。于是老王抢走了他口袋的药丸。在回去的路上，小花越来越认为自己的丈夫不太正常，老婆发现最近自己老公有点奇怪，独处时自己明明不停地暗示他，却无动于衷，像是故意躲着自己，于是下车和他对峙。老王无奈，只好将换体手术的经过告诉了他。得知真相的小花一时不知道该怎么办，眼前的男人肉体还是自己的老公，精神却是个70-80岁的老头。老王提议先去找自己的商业好友帮忙，来到他家，好友却不相信眼前的年轻人是自己已故的老朋友。老王拿出一张地契证明，还列举了两人闯荡商界的事迹，这才让好友接受了他。老王请他出面，用一架飞机送小花母女俩去国外生活，老头一口答应了下来，不料反手就背叛了昔日的好友。老王意外发现好友2年前已故的儿子居然还活着，原来他也是眼镜哥的客户之一。好友见瞒不住了，便告诉他眼镜哥的人已经到了。这时老王却说其实根本没有什么克隆人，
所有被意识附身的躯体都是真实存在过的真人。好友得知真相后丢了魂，老王决定开车引开外面的手下，然后让好友带小花母女离开。一番激烈的飙车对抗后，老王死里逃生，小黑的新身体又身负重伤，来到了和好友约好的地点汇合。然而他却告诉老王一个坏消息，母女俩被眼镜哥的手下强行带走了。他还说自己已经掌握了药丸的制作方法，有了这个，老王就能远走高飞，永远活下去。但想到那对可怜的母女，老王觉得当务之急是找到眼镜哥的实验室，将他们救出去。于是老王没有吃药，他又见到了更多小马记忆中的画面，很快就根据线索锁定了实验室的位置。老王来到实验室，看到了躺在床上奄奄一息的小黑，结果他不但没有找到小花母女，下一秒自己还被抓了起来，因为老王违反了他们的规定。于是准备将他的意识从小马身体里抹除，让小黑占据他的身体。然而混乱中，老王机智地将一颗子弹含在了嘴里，意识转移过程中金属干扰了磁场，导致转移失败了，小黑直接领了盒饭。但眼镜哥并不知情，老王假装成小黑，取得了眼镜哥的信任，成功地找到了被抓到的小花母女，并把他们救了出来。这时眼镜哥已经发现了子弹，老王已经一路杀到了眼镜哥面前，他打算拿药物威胁老王，可他不知道老王早就有了药物的配方。老王便一边将配方念给他听，一边用喷火器融化了防弹玻璃，把他烧成了小黑。逃出实验室后，老王还是将母女俩送出了国，然后又找到了自己的亲女，以老王的身份写了封信给他，就这样完成了对女儿最后的告别。一个月后，小马从床上醒来，他的意识重新回到了身体，他在电脑上看到了老王录制好的视频。原来这一个月以来，老王都坚持没有吃药，一直在等小马的意识回来。他主动放弃了续命机会，并郑重地向小马致谢，感谢他借给自己几个月的时间。最后小马根据视频的指示找到了小花，一家人终于重新团聚。影片到这里就结束，我们下次见。